亲爱的，我也很难过。我做错了什么？哦，你没做错什么。妈妈，我是灾星公主。听着，亲爱的，像你这年龄的少年，都会感觉不适应的。而且，美丽缇，这是什么？这有我名字。 那首歌，我在哪儿听到过？在大西洋里，人鱼和所有一切。妈妈，你总说那是古老的美人鱼故事。你在哪儿得到的？我找到的。你越过围墙了，对不对？其实我到下面去了。我讨厌那堵傻墙。美丽缇，你知道你不能去海里的。可为什么？ 为什么那项链坠上有我名字？亲爱的，听我说，你有什么事瞒着我？你是故意和我作对呀？我再也不让你去那里了，听见了吗？大海下面很危险。你怎么知道？你从来没下过海。美丽缇。哦。哦不。艾丽尔，亲爱的，我知道会有这么一天的。哦，亚历克。 你说的对，什么时候我才能向他讲出实情？